谢谢主席啊，那个各位请蒋部长。请部长。公务员您早。部长早啊，谢谢。我们最近，我们今天是跑两个委员会了啊。是。该这个在交通委员会有这个 NCC 委员，这个是我们今天委员都在那个地方。对，要审查，对，可能相关。但是我想说，我还是要，这个珍惜我这个质询的机会了、啊。谢谢。今天好不容易，就是我们今天是谈这个自学生或者对这个身心障碍的，对，身心障碍，对，都在特种生的这个部分，对啊。那特别还有针对外加的这个部分的啊，是这个也有谈到特种生哈、啊。那我是想说，我们身心障碍的学生了哈、啊，是特种生的权益还是要照顾了。是，这个是、啊、我觉得是应该，当然是要。他就是其实每一个人都要被照顾到。那因为特种生他有这些情况，我们应该赋予更多的关注跟关怀，这个是应该一定要努力来做。甚至于这个每一个族群的权益都要照顾啊，是，特别是像我们原住民呐、啊，还有这个客家人呐、啊，少数民族的权益，在学校受教的权益啊，应该要好好的照顾到啊。那特别像我们原住民，过去我们在学校念书的时候啊，那个时候最怕被人家认出我是原住民啊。那时候还不叫原住民，那时候叫三包啊，对啊，三地，那时候还叫华纳啊。这个那时候为了这两个字都可以跟人家起冲突的，是，但是不适当的用。那个是80年代以前，特别是像我们那个高中啊、大学念书的时候啊，我念台大外文系啊，对啊。是靠加分进去的，差一点毕不了业。你每一次都要这样讲。对，因为觉得自卑感很重，一方面是成绩跟不上人，对；第二方面是靠加分进去。您太客气了。然后我班上同学都是北一女、建中，是哦，都是天之骄子，天之骄女。对，所以大学毕业啊，是有的还不知道我是三地人呐、啊，那我也叫不出我班上同学的女孩子的名字，所以这个大学四年呐、啊，真的是非常痛苦，不堪回首。所以我一直讲说。我虽然是台大毕业的，但我不承认我是台大人。哦、不是您还是台大毕业，怎么是台大是没有错，还是以台大为荣，台大也以你为荣啦，我想是啦。不敢承认啦，因为台大给我的那种。您是一个很诚实的人啊，我因为一听到您每次讲您念台大，都会讲说您加分进去的，我想这是一个很诚恳的态度。我想我们未来做事也会本于这样子一个诚恳、诚实的态度做事。自卑感很重，是。所以要怎么样创造一个哈、哦，在学校里面。是啊，一个学生受教，对，那个不是说啊，这个、啊、都有平等受教的机会。是，最重要是各族群的学生啊，是，他可能有一些心理的一些遭遇困难。是啊，是，也许他不敢跟家长承认。是，但是学校要有这样的一个心理辅导的老师啦。对，啊，那好比说我在台大念书的时候啊，是，那这个我都坐在角落嘛。哎，这个教授也会对学生有一些特别的喜爱的学生也有啊，对啊，但是从来没有说叫孔文吉上台发言或上台什么都没有啊。这个因为我这个我坐角落。公务员、啊，可是您口才还是不错啦，虽然在那个时候没有很多的练习，那时候很木讷啦，对啊，是那时候非常的木讷，而且是羞于这个承认自己。我们其实，在大学教育里面啊，我觉得这个沟通 communication 啊，学生怎么样去做 presentation 去表达，其实是很关注的。我是很希望这些能力，我都认为它是软实力，这些培养其实是蛮重要的，让每个人适当的可以表达自己的想法。我想这个是合适，应该很重要的。所以那个我是想说，80年代以后啊，是这个教育的环境啊，是有慢慢的开始尊重。各族群的学生的需要，每个都是 individual， 每个人都应该每个就是各独立个体嘛啊，他的受教权，他的学习的这个机会，各方面应该是要有一定，特别是我们从以前从那个课本里面，我们要删除这个无缝传啊，无缝传也这个等于是一个虚构的一个神话啊，这个也从教科书里面删除了，嗯哼，然后从三包改为原住民。啊，我们那个族群的地位开始抬高了，是哦、啊，所以那个时候大家以前三包大家不想承认，现在开始承认，哎，我是原住民，哦、啊，台湾真正的主人，这个就是说我们现有的教育制度还维持，但是政策的改变让这些学生啊，对，都能够很勇于承认说，对，我这个族群，我这个身份，对，所以最近报纸报道了一个哈。是，就是说有一个台北市大理高中高三的女学生啊，是可可，她的父亲呢、啊，因为去那个新竹县遛狗哈、啊，对，那个狗呢咬死了一个
琼林乡这个村民谢立林饲养的日本雉鸡了啊。对，那这个谢你呢就是气愤的索讨1000元，那最后呢拿了250元了、啊嗯、却引发这个可可的不满啊。是在可可在脸书 po 文啊，辱骂客家人是废物垃圾而且是穷酸，这个当然是非常不恰当的。然后后来后来这个村长呢，华龙村的村长就带了那个什么去20多位乡亲啊，前往那个新竹地检署按铃控告女学生可可涉嫌公然侮辱。所以这个也是一个高三的女学生了哈。是这个po文这样子来，对我想就是对族群有这样的一个明显的一个偏见，对有这样的一个歧视，在网络上骂，那使得呢这个村长呢还这个就按铃控告，完全是不适当的啦。就是说我常想，不管你有任何的情绪啊，其实用这样子的文字，用这样子的语言去侮辱别人啊，我觉得是完全不适当的。那当然就是说，我也期盼就是说，这个高三的学生他的导师或者学校应该也去了解一下这整个事情的发展啊，予以协助啊，也让这个学生未来其实对于族群之间的互相的尊重这些啊，应该是要有明确的一些想法的。所以基本上我是觉得啦，12年国教没有错了啊，什么什么这个严明也没错，但是基本的对族群的尊重、族群的教育，是这个应该要重视的。是。难免说现在有一些大学的教授，人生而平等嘛，我想大家应该都是平等。老师他还是没有这种多元文化的观念呢、啊，啊、哦，就像我过去我在台大念书，那些教授，对，我相信他们是什么教文学的、教英国文学的博士，是，可是他们没有族群的没有这种平等的多元文化容忍，我想这个也包容尊重，也跟每个人成长的过程、成长的历程有关系啦。我们现在在台湾，我相信应该从年轻的这一代啊，应该尽量的慢慢应该这部分应该是情况应该是，当然你也还是举了刚才这个案例啊，族群之间的大家用不适当的语言来污蔑啊，那可是我想应该整个大的方向或者整个台湾的教育，我想应该这种互相尊重的这个作为，我想应该是在我们的课纲在这些努力上应该是确实是有的。对，那个部长，种族的偏见跟歧视啊，政策跟法令是可以禁止，但是呢人民的心里面到底有没有这样的一个隐藏性的啊种族歧视或者是种族的偏见啊，这个要靠教育来做，是靠教育，光是靠政策啊法令，对啊，土法不足以自行。对，所以你身为一个教育部长哈，你要推动这么多的措施，法律是最基本的啦、哦、啊，最基本的规范啦啊，其实是从教育事实上才能改变人心。没错，所以你觉得作为你说发生了这个事情啊，对，我们教育部啊，对，应该要怎么做啊？就是怎么样强化我们学校的一个族群的教育，对啊，各种族，所以我们应该有适当的一些教案，就像昨天委员问我品德教育啊，当然从一个宣导，从一个这些方式来做，当然是要做的，可是更深层的也要从我们的行为啊来表现，是不是大家族群之间互相尊重的，这个应该是变成是应该是一个大家自然的事情。现在当然为什么我们一直要谈这个事情，就表示说还有确实状况存在，可是我想我们透过教育，透过我们课程的安排，透过这些教案的处理啊，我想应该这部分的这情况会逐渐的会越来越少，这种族群之间互相污蔑或这样的情况会减到最少了。现在有关那个族群的这个教育啊，族群的这种平等的这个方面的课程啊，目前在学校有没有？学校在我们的课纲，就是老师在我们的课纲，针对这一些应该是有一定的一些要求。不过我想我也再进一步，应该在国中小的里面，在历史课吗？还是在应该是在公民与道德？还是我想应该是公民与道德或相关。不过我想我进一步会了解得更清楚一点啊，再来跟您做回应。我知道从那个历史课的话呢，开始谈台湾的本土文化啊，谈那个原住民的历史的时候。啊，在课纲里面都有表现出啊，原住民是台湾的这个主人啊之一了，这个是有啊。是像那个刚才我讲的《吴凤传》也被删除了。是那我是说，像这个基本的这个多元文化的这种
课程啊，对，在我们学校，我想应该这些是应该在课纲里面要具体的做反映了啊。那这个我想应该也是有的，可是怎么样形成它的教材跟这些，我想我会再做进一步的了解。那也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再做进一步的这个强化的处理。我觉得还是要强化了，是，好不好？是，最主要是要让这些弱势族群的学生啊，是啊，不管是在国中还是高中，他们受教的时候，他们不是只有加分的优待。不是只有甄选入学啊，不是只有奖助学金的补助，是，而是说他们能够从老师、从学生、同侪之间啊，能够得到这个发自内心的互相的尊重，一个尊重，对，这个、而且是这个对身份、对这个族群的一个尊重，这样他才能够乐于学习嘛。是，我想是，确实是，就是法的规范是最基本的了啊。那要发自内心的这个互相族群之间互相的尊重，这个是当然是要有，也许有时候有一些事件的时候产生的时候，我们也应该出来呼吁啊，能够让这个朝这个方向来做发展。所以有关这个今天本席所提的族群教育这方面的课程啊。教育部是怎么去重视，我会进一步的去看我们课纲怎么安排的，然后课纲怎么安排，在国高中啊，在课程上怎么安排，我想国高中怎么安排好啊，因为今天发生了这个事情啊，是啊，大家都不忍见，表示我们应该更深入的去了解跟来做进一步的处理。那因为这个是今天是针对客家人的部分，那过去原住民的话几乎被骂的很多啊，是啊，这个连客家人也被这样子来。这表示说大家对这个整个台湾的族群不是很了解。我希望这个事其实是一个个案呐、啊，就是说，当然因为有一个个案呢、啊，就是说我们就要很深入的去了解了。我希望这个确实是它只是真的是一个个案而已。嗯，希望是个案的哈。那我也希望部长这边是不是就提供一些书面资料？好，我们国中的课程，我们具体的高中的课纲跟在我们的教材跟我们课程的安排是怎么做的啊？我们会做具体的一个书面的报告给孔委员这里。好，好不好？谢谢，谢谢，好，谢谢。